米卡，你这种女人就是见不得别人好，闺蜜谈个恋爱你都要插一脚，你真是太恶心了，怪不得你找不到男朋友。你有病吧，几天没刷牙了，口气这么大，我怎么你了？第一次我就知道你没安好心。宝宝你看，我可是顶着好大的压力才跟你在一起的，你一定要对我好啊。我这儿都有截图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现在戴戴都不愿意见我，你高兴了吗？米卡，能借我点钱吗？我男朋友收入不高，又爱乱花钱，让他给我买件裙子也不愿意。但是我是真的很喜欢这条裙子。你男朋友花钱大手大脚的，对你却这么抠，你要好好考虑一下哦。爱自己才是最重要的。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。你装什么蒜呢？还有，上次朋友聚会，一大桌人都在等他，你却叫他别去了，还说我幼稚不成熟。你看。宝贝，你怎么还没来？这一桌人都在等你呢。怎么了你？没事，工作。啊，我们继续啊。我闺蜜都说了，工作比男朋友重要，你不用来接我了，我还有工作，先不说了。事情真是这样的。米卡，我男朋友要我去参加聚会，但是我还有工作没做完，我不去就生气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你男朋友怎么这么幼稚，一次不去没关系的，还是工作重要，两情并做吧。别想你来，连情人节你都要来横插一脚。我给戴戴打电话，他怎么也不接，结果你说他跟你在一起。米卡，我跟男朋友吵架了，我不想跟他过情人节，你陪我吧。好呀，你做什么我都陪你。戴戴在哪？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戴戴跟我在一起，你不用打他电话了。你不去当厨子真是可惜了，甩锅甩得这么厉害，你自己看清楚再说吧。想知道怎么回事吗？等会儿你就知道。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走错了。米卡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不是弄错了？我是错了，错在我拿你当姐妹，你拿我当背锅侠。你在说什么呀？你是什么牌子的塑料袋这么能装？跟我借钱说你男朋友收入不高，又爱乱花钱。你说我出去相亲却骗我说在加班，情人节放我鸽子却跑去跟别的男人约会。不好意思，我有密集恐惧症，跟你这样戏很多的人我不懂。好啊呆呆，你居然敢脚踏两只船。不是这样的，什么意思啊？这是不是你听我解释？不是以前你泼到我身上的脏水，今天都还给你。啊！ Sky, 哇，忘了告诉你了，你就是那个备胎哦。你拿我当什么啊？我真是瞎了眼能看上你，欺骗我敢。